去年春晚上，他和李易峰仅前表演的《赞赞新时代》歌曲《魔性》，忍不住让人想自动点赞。今年他再次登上春晚，和景甜、秦岚同台，三人同穿红色迎新装，被称为春晚三妹，果真是赏心悦目。当晚他一件 Alice Olivia 连体裤搭配一条白色细腰带，惊艳了不少人，显胸腰细还腿长。阁主真的超级喜欢他的这套搭配，干练潇洒，毋庸置疑，阔腿裤绝对是当下最受众人爱戴的基本款单品。江疏影对他也很热衷，私服中有很多阔腿裤的身影。阔腿裤虽是宝，但是款式也很多，并不是随便一条穿上身就能显瘦显腿长的。这也是为什么别人穿上一米八，你穿上反而更显矮。江疏影穿阔腿裤的方式很有个性，竟把高跟鞋遮挡了起来，显得他整个人很高挑，身材比例变得更加好了。江疏影太猛了，阔腿裤盖住高跟鞋轻松包住长腿，这身材给跪了。放眼明星穿搭，阔腿裤可谓是刷屏一般的存在，妥妥高级标配。戚薇的撞色拉链毛，叠穿高领衫非常 chic， 高腰阔腿裤更是增高不少。冬天穿阔腿裤就对了，比裙子显瘦十倍。气质又时髦还显腿，这对于阔腿裤来说，我觉得米色设计的阔腿裤虽然不是最显瘦的，但却又是最简约的高级感，完全不用考虑搭配颜色的问题，和什么颜色都很百搭，高腰的设计让你获得更好的身材比例，显腿质搭配宽松毛衣，整体搭配起来就最温暖时尚了。冬季穿上大衣走起路来本飘呀飘的，和阔腿裤的组合就是最强的 CP， 随性穿它时髦又显高，深蓝色格子大衣上身衬托出清新气息，小翻领设计展露出精致内搭，宽松版型设计各种身材都可以轻松驾驭，搭配米色针织阔腿裤，保暖舒适又显高，气质又时髦，几乎人嘟嘟必备的一款毛衣，相信你也备有了吧，它也很百搭时髦的哦。关键的是十分的保暖，这款印花毛衣舒适好穿，而且还非常的休闲，平时逛街或者聚会的时候大可以配上一条好看的灰色阔腿裤，这样搭配起来既舒适时尚还很显瘦显腿长的哦，谁穿谁时髦，觉得比穿裙子还有显瘦十倍。这一身穿搭看起来非常不错的，像套装米白围领拼色设计和黑色的拼接款式很有质感，而且颜色也属于百搭款，毛衣前短后长不规则设计显时髦个性，下身搭配黑裤阔腿裤超级显高挑，身材又减龄，绝对是冬天最舒服的穿搭，美爆了。对于喜欢比较极简约风不想要有图案的红色毛衣的女生来说，这款高领款毛衣就很适合，没有图案很低调，却凸显出它的时髦感，搭配九分的黑色阔腿裤是自带显瘦效果的裤子，觉得自己下半身比较胖的女生春节回家也可以这样穿，显瘦又好看。总之冬天穿这条阔腿裤子就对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这些搭配你们喜欢吗？喜欢的话记得